花莲市民代表会5月10号进行第二天的市政总质询，由市民代表张凤仪、谢宜轩、欧燕智、庄一杰针对了多项市政建设议题提出建言，而市长魏家彦和公所相关客室对于代表们的提问也都立即做了答复以及说明，希望能够所会协力打造更美好的花莲市。花莲市民代表会5月10号继续进行市政总质询议程。首先，市民代表江凤仪肯定市公所的国际城市外交政策，但他也期许透过城市外交互访，除了要让人走出去，更要可以带国外的旅客到花莲来旅游消费。那个我们魏市长啊，预计9月、10月的时候要到日本啊进行两次的访问。那凤仪啊是希望啊魏市长除了公部门的行程以外啊，能够跟我们的观光业者能够结合出去，我们日本给我们的国际友人介绍我们花莲的观光啊，包括拍影片也好哈，介绍，希望让他们能够有动力能够来花莲观光。那么食衣住行的部分能够消费在花莲。那么除了公部门访问，民间社团还有民间我们关系的交流很重要。那么人要出得去，那么对方也要进得来，那么我们花莲市才会发大财。市民代表谢宜轩关心少子化的议题，他建议市公所要设置0到3岁的托婴中心，还有花莲市室内亲子馆，让年轻的夫妇愿意生养孩子。宜轩今天来做一个提议，也希望我们花莲市公所能够增加0到3岁的托婴中心，解决很多这个爸妈妈妈必须重返职场的一个困扰，希望花莲市公所能够来打造一个花莲市室内的亲子馆，因为其实现在很多的亲子的活动都是在户外，不然就办户外。那我们会面临这个夏天太阳很大，那下雨天又没地方，又没有去处。那我们花莲市其实有很多的一个闲置空间，或是花莲县政府很多的闲置空间，我们都能够来争取，然后争取一些经费来修缮，变成亲子馆。接下来，市民代表欧燕智关心街友的安置问题，希望市公所可以设法协助辅导街友，以维护治安和环境。花莲市有许多的街友，那其实他们常常会聚在一起，那可能会有一些喝酒的部分，那也会对成花莲市民的市容，及生命财产的影响。那我希望说公所可以对于那个街友的部分可以多多的关怀。那希望也有一些配套措施来改善我们街友的问题。市民代表庄一杰则针对骑楼的问题提出了要制定花莲市骑楼管理自治条例，以提供友善的人行环境。最近花莲市很多市民朋友在骑楼下停车都被开单检举，那一杰今天在代表会开会的同时有告知市长能不能成立花莲地方自治条例，让这些停在骑楼车子的住户能够安心停车。那第一个，成立这个自治条例其实不会阻碍行人的安全，第二个，对身心障碍者的通行也不会有极大的不便。那希望公所市长这边能够做最好的回复，让所有的市民能够觉得我们是幸福花莲。多位代表们的质询议题攸关着花莲市的建设发展和市民的需求，市长魏家彦和公所相关科室也都做了详细的说明与答复，希望所会协力可以打造更美好的花莲市。记者惠欢市报道。